萧副将，右下肋有破绽。想不到，曾经一起研究的招式，你竟然用在我身上。虚情假意，你又何曾真的信任过我？少废话，你我各为其主，必定势不两立。 江先生，怎么会？你怎么站起来了？你猪脑袋啊！还没看清形势？江琪，你这个狡诈小人，上次你耍阴招让姑奶奶吃的亏，这次我要一刀一刀捅回来！你搞什么呀？这个才是你们要找的南疆细作！ 江先生，眼神不好，脑子也不好使，还愣着干嘛？抓呀！萧副将，我们抓谁呀？两个都围上啊！你们的将军已经中了我的祸心，有他陪葬，我还不亏。将军怎么了？把解药交出来，饶你一命。 好啊！不对，小心有诈！全府搜查，都给我追！是！将军，凌云，将军，凌云，先别急，先别急。 将军只是昏迷而已，你别慌。凌云他怎么样了？你放心吧，将军无事。 这次多亏有你，在将军即将神志全失之时将他换回，将军福大命大，任性过人。你这一刺激竟绝处逢生，把堵塞心脏的蛊虫冲出。大夫说之后静养休息就好。你放心吧，没事就好，没事就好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就该走了。你这伤。 已经包扎好了，这点皮肉小伤不算什么。安辰，等一下。
听完这个故事，你再决定要不要离开吧。在亲眼目睹父亲被那个南疆女人害死之后，将军心性大变，从此不近女色，就连被女人触碰都会起满红疹。这么多年，你是他唯一敞开心扉接受的人。你女装的样子真好看。对不起，骗了你。我只想完成任务，换取自由。你以前给过我这么多次机会，我都辜负了你。丑八，你还是这个样子的。这不怪你，江琪与我相交整整八年，我们曾一起负重手谈练兵，我在战场上多次受伤，都是他妙手一指。原本我是不信一见如故之说，但近日与先生夜夜长谈，我竟觉得这世上最知我的人非先生莫属。海内存知己，天涯若比邻。我本一自在医者，心中向往着山川大河，而列将军呢，身负重任，迟早都是要走的。等先生游历完，记得回来。列某一定备上好酒相迎。江先生，你先走。阿七，没事吧？阿七，有毒。将军，大夫，
怎么样？算勉强保住一命，但那位公子的双腿恕老夫。 我原谅你了，你真的不生我气了？我怎么可能还生你的气？你舍身救我，就已经证明了一切。而且，最重要的是，我明白了自己的心意。 在幻境中，我都想去相信你，安辰。你以前的日子没有我，让你受了很多苦。以后的日子，我绝对不会让任何人 在逼你做你不愿意做的事。你一直想要的，送给你。这是我母亲留给我的最后一样东西，也是我最真实的。逗你、闹你、看你生气的样子，我满心都是喜欢。但是我一直在想，你为什么是我唯一不反感、想要亲近的女人？ 因为只要有你在，我紧张的情绪就能放松下来；只要看到你笑，我也忍不住想跟着笑。安辰。 留下来，好的。嗯。你说什么？我没听见。我其实住哪儿都一样，这将军府吃的好，住的好，留下来也可以。 那我可得努力，让你住得舒服，舍不得走。将军，您可还受着伤呢？
小童，小城跑二十圈，违令军法处置。将军，养伤重要，您早点休息，我明天再过来看您。啊！哎呦，你看我都这样了，你就不能留下照顾我吗？哎呀！ 哎呀，你快休息啊！明天我再来。等到你伤好了，我们再。我就知道你舍不得。 肖副将，这是在干什么呢？请勿打扰。这什么味儿啊！太臭了吧！你们干什么呢？ 安晨，你没事吧？没事没事。哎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看看你。哎，玫瑰，对哦，玫瑰礼器节欲，温养气血，哎，都是可以用它来试一试。我先回房间了。哎。 这到底是喜欢，还是不喜欢啊？这掉头就跑，明显是不喜欢啊，将军。那你说说看，什么是喜欢？将军，讨人欢心可不是送束花就能解决的。你现在再叫我做事是吧？又想跑圈是吧？您别恼羞成怒啊，将军。 讨人喜欢最重要的是花心思，营造浪漫的气氛，创造合适的场面。 再加一位山茶花，凉血止血。你怎么会在这儿？第一招，以色诱之。每个女孩都向往男神，打造阳光帅气的造型是成功的第一步。我自然是来疗伤，没想到遇到个采花小贼。我不是我。 我是有礼物要送给你，这是。你之前说过。
看到香猫就会想到你母亲。我把里面的草药重新装了，你闻闻看是不是之前的味道。谢谢，我很喜欢，我会一直带在身边。安长嘴，本将军该换药了。疼吗？疼，但值得。每一道疤痕，换来我东瑞边疆太平，百姓安居。每一道疤，都是一道勋章。从前在安魂阁的时候，我一心只想完成任务，攒钱换取自由，可从不想那任务是好是坏，是否会伤害他人。若此刻我如果真偷了那布防图给了南疆西佐，这太平盛世恐怕会葬送在我的手中。又不知道有多少将士将会因此战死沙场，但你没有，安臣。我知道你内心善良，你身处安魂阁，却没有成为一名冷血刺客，却一心向往安稳生活，所以我信你不会。谢谢你，你让我看到一个更广阔的世界。你让我想成为一个更好的自己。你送我香包，我也有礼相回。走。我们现在去哪儿啊？到了你就知道了。是吗？哇，好漂亮啊！琴声颤，色影幻，早印象淡淡，秋风停，花瓣雨绚烂。机缘情难断，执手相看，银河晚霞月冉冉。三生缘，顷刻间，愿朝夕缱绻，海枯石烂，年复一年，爱永不变。喜欢吗？以前你说过，我家里不曾装饰，更没有花草，冷冷清清的，让人呆着没意思。如今这些樱花都是送给你的礼物，以后只要是你想要的，我都会尽力给你寻来。我
我想给你家的感觉。原来我说过的你都记得。我从没想过我会为人种樱花，从没想过会有一个人让我为他牵肠挂肚，甚至我从没想过你会这样轻巧地撞开我的生活。安晨，你来的有一点晚，让我差点以为人间不过如此。不过幸好你来了，还有你现在欠我一个答案。我欠你什么答案？安晨，我喜欢你，你愿意跟我在一起吗？不喜欢吗？没关系，我可以等。以后你就安心地住在将军府。如果我可以每天护着你，看着你，我就很开心了。是我太着急了。喜欢。说什么？其实刚到将军府的时候，你总是故意整我，逼我早起让我干活，我对你是又气又怕。可是我后来慢慢发现，你越是这样，我就越想靠近你。其实我早就喜欢上你了，可是我又很担心你知道我的身份之后会嫌弃我、讨厌我，我就一直告诉我自己我不能这样。直到你送我你最珍贵的香包，你告诉我我不是微臣，我就告诉自己不能再这么隐藏自己了。李云，遇见你用尽了我所有的运气，我想告诉你我喜欢你，非常喜欢你，我特别特别的喜欢你。我心系安魂春茶百草坊，不及半零上狂今晚凉，此生莫变半南庄从天降，贪恋东瑞美酒郁金香，将军府邸云卷尘飞扬，双目对望牵手绕白莲岗，小轩窗有离光，红烛映青黄，你们这两个兵啊真是越来越难带了，输了让你们去教场罚跑，看看你们。将军你放心，我一定好好管教他们。走去。情深缠，色隐患，早已
起源情难。